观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收看今仔日9月18公视第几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今仔日呢是中秋连假头一天，国道5号伫咧早起5点，就已经出现真侪车要去啊。高公局就预告，罗南的路会一直塞车，塞到今仔日的下晡4、5点。因若伫咧双铁这部分受疫情影响，坐车的人比较有较少，车手即摆也拢禁止食物件。透早5点，国三路南南港交流道车牌甲长乐路全部拢是要上公路的车。中秋连假第一天，高公局预测交通量是平常时的1.4倍。国道6大卡塞车路段，塞车时间是平常时3到5倍。其中公路是东西区，预测路南车条会为透早5点开始塞到下晡5点，会有11点钟拢在塞车。连假第2天，如果你想要南下的话，建议尽量利用下午的时段出门。那后2天呢，也就第3天、第4天，北上的民众们会建议利用上午的时段出发。受疫情影响，大部分的人家己塞车，双铁回乡人潮不如过去中秋假期，按过防疫依然维持高规格。但校区每会组车厢内底禁止食物件，中秋疏运期间只卖对号组无卖客票。各道客运业者甲旅游平台推出折扣抢客中秋连假也同款，希望在后疫情时代将旅客吹回来。快1年没有看到我爸妈啦，对啊，所以就是有这个机会，然后现在又稳定，然后算疫苗也都有打了，那就觉得说好，那就回去啊。端午连假那一次的一个售票情形，大概是1成多一点。那我们这一次的预售情形，累计的话，平均起来是4成。公路总局预告，苏花改苏澳往花莲的路段，10月透早2点开始出现路南车条，会继续到下晡3点了后才会疏解。连续车坐时间可能有13点钟。为避免4天中秋连假景点人伤过多，塞车甲防疫风险，各县市拢有防疫管制措施。高雄市政府甲电信业者合作推出旅游金条警示系统。红灯表示现在的人流略多，已经达警示状态，可以请民众评估调整自己的行程。如果是红灯的话，代表景区的人流即将过量，现场会进行管制。另外，屏东慢慢的猪脚价，若到假日都真侪人来买猪脚，为避免群聚，中秋连假也要交通管制，同款可能有真侪游客大当绿岛。烦恼游客带来疫情，关府伫富冈渔港设志愿快泰站，游客应用准票免费来体检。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也是好消息，来讲咱家己买的有风车64万吨的 AZ， 也阁有108万吨的 Moderna， 昨拢已经顺利送到台湾啦。因若国内疫情，昨咱无死亡个案，有2个本土个案，6个境外。也若伫咧新北幼稚园相关的病例，即阵确定去挖到调台，加起来有28个人。中秋节进前，一个疫苗来到台湾，咱国家己买64万剂 AZ 疫苗，17下晡3点外由泰国运到台湾。新拄好，行政院长苏贞昌也伫面册发文，咱国家己买108万剂莫德纳疫苗，预计暗时10点外会运来到台湾。总计一天有172万剂疫苗到货，后续的进行检验了后，再阁提供予民众来注射。另外，伫国内本土疫情方面，8月57新增加2例本土病例，拢是伫台北市。案例16226是70外岁女性，9月中因为其他原因就医采检离确诊。案例16227是20外岁女性，9月中因为肺病需求采检才确诊。有这个个案的男朋友甲家属，伫5月时阵拢捌确诊。即阵的疫情调查也继续伫进行，要来调查这个感染源。因为它验出来的 CT 值还有疫调看起来都比较像过去哦，所以我们还会再多采检，然后再验它的抗体来确认。对着新北幼儿园互相烧话情形，经过检验，Delta 变异株又新增加5例，这互相烧话确诊人数维持在33例，也有128人伫检验中。另外，最近1礼拜境外移入确诊个案病毒基因定序结果也出来了，在地全部拢是为着 Delta 变异株，分别来自美国、日本、土耳其这国家，其中有8个人无症状，有4个人是突破性感染，全部拢是注射 BNT 疫苗。有突破性感染哦，这目前有发现有4案就是16113、16125，
16186跟16201。依照指挥中心的统计，对7月到即阵有317名境外移入的个案，其中63例是突破性感染。另外，在突破性感染内底，有19例是Delta变异株。对着桃园机场地勤人员的基因定序，甚至甲新北幼儿园同款。曾连上表示，个案的全基因定序结果是还未出来。记者综合报道。咱的疫情指挥中心也公告，7月初9进前要注过第一剂莫德纳有风险，75岁以上的时代，各县市即卖当开始注册列名单来注第二剂啊。因为台北市呢是今仔日开放予时代伫咧线顶注文。为了提升长辈的疫苗注射率，中央提供莫德纳予75岁以上的长辈注第二剂，由各县市卫生局注册来注。台北市得到4.1万剂，一定18开放网络预约，先以设置台北市的长辈优先。同时，台北市政府原来规划要推广健康数位通行证，以台北通 App 显示电号来分组是不是已经注过疫苗，跟来电号中央会当点头。你觉得中央会不会给你来一个技术杯葛，不要让你赚美于钱？这个你回答就可以了。不，这个一定是他们先做，我们跟在后面，他不会让我们先跑的。任何一个时间，他只要同意，让我们借一借，随时都可以上线。疫苗的覆盖率不足，有人想打疫苗，还没打到，尤其有第2剂根本都还没打到，所以要通行疫苗护照，或是我们的绿色通行证，这些不是不可以做，只是时机点还未成熟。若是莫德纳疫苗，新北市有分到4.5万剂，9月18至21会开始通知，24至25开始注。卫生局长陈俊秋是讲，包含75岁以上的长辈，拢总有4.2万剂，第1至第3类也甲有新的富人人，注第2剂的有3000份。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的报纸看什么大代志？咱甲乡亲斗阵来去现报纸，先来看《中国时报》。南投县税务局有一位员工，对106年开始称产假、育婴假、甲年假等等，4档来请假请超过700天，刷过领各种的补助，津贴加起来领超过100万，引起讨论。税务局就表示，这位税务人员拢有照规定请假，不过会请行政院的人事处来检讨相关请假的规定。来看《自由时报》，国军年度的军事演习汉光37号昨顺利结束啊！国防部长邱国正表示，演习上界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透过实际的兵棋推演，验证电脑甲纸上推演的成果。伊也讲，各战区平常时就应该爱严格训练，才通提升咱整体的防卫战力。来看《联合报》，根据金管会调查，咱台湾15岁以上的民众有超过90%拢有家己的口罩。不过，除了本身是读财经或者是甲金融有关系的识头的人，对金融的产品比较了解，其他的人则若对投资风险无够熟悉，可能就会去防骗，而且有可能一世人全安尼太负债。来讲，今年度的艺放券特别来呀，同款是1份600块，计共会发300万份。另外，今年有一项新的叫做国内旅游券，1份是1000块，对9月22日开始会甲500券同齐开放民众来登记，10月12日就会当开始抽奖，希望进行国内起草。去年文化部发放艺放券反应是真袂歹，今年搁一摆发行，每份依次600块，但是总数为200万份增加到300万份。9月22到10月29拢会使来登记，10月13开始，小连续4个礼拜3会来抽签，11月10号到明年4月底会使来使用。因为我们分了4个梯次，每一个梯次的抽签前的那个礼拜5的晚上11点59分是你最后截止日期。那也就是说，只要是10月8号以前能够登记成功的朋友们，你其实至少有4次，就是最高就会有4次抽签的机会。不过到今因为防疫，也有表演场所无开放，也是有人数限制。地区真侪演唱团体、剧团等等，无法度顺利办理表演，这些人可能无法度得到艺放券的帮衬。我知道也有很多艺文团队，因为这个关系，他其实是连排档都不敢啊。文化部这边准备了几个所谓的积极性纾困的这样的计划，看您是要转线上。我们有一个补助大家去转成线上的这样的一个计划，间隔座好或是梅花座的部分，那因为这个
票房没有办法卖到全满嘛，好，所以我们也会着于对于每一场演出的时候，在制作成本上给予相当的补助。文化部表示，这段期间拢一直甲指挥中心沟通，相信只要大家甲疫情控制掉的，未来就会使解封，到时大家就会使安全入去剧场看表演。记者郭冠长随台北报道。国际消息：第76届联合国大会伫咧9月2日就要开幕。这届呢是用实体甲线顶斗阵来办。主办的纽约州要求所有参加实体会议的国家领袖甲相关人员，拢着爱注过疫苗，才会当参加。洛西亚就批评讲，这有技师认为是侵犯成员的权利。那巴西总统也真不满，讲伊绝对袂去注射。今年联合国大会改用线顶甲实体，会伫1月17举行总辩论。甲时阵，世界各国领袖有机会做伙，不过因也面临被要求注疫苗情形。I reached out to him proactively to say, hey, here are our standards in the city. And we understand the United Nations is a particular organization, has its own rules and its own jurisdiction. But I expressed to him how important it was to have continuity with what we're doing in the city, just for the health and welfare of everyone. 纽约市政府认为，联合国总部大会厅未真正是会议中心，依照纽约市的规定，参加人爱注新冠疫苗，市府也会伫庭外设置注一支的强生疫苗注射站甲快筛站，予需要人使用。俄国批评是明显歧视，侵犯联合国相关权利。巴西总统普索纳罗阁坚持绝对有要注疫苗。O que acontece? Você toma vacina para quê? Para ter anticorpos, não é isso? A minha taxa de anticorpos está lá em cima. We have cooperated with the host country and the host city on these matters, and will continue to be discussing these matters with them. 根据路透社报道，联合国会确保大部分参加人拢注疫苗，不过未强制要求提出证明文件。第三医护人员注新冠疫苗加强剂。英国国民保健署10日开始，伫英格兰甲威尔斯对医护人员50岁以上老大人甲脆弱族群注第3剂疫苗，确保秋冬疫情升悬的时阵，用得到较济保护力。We need to boost our population now. We need to boost those who are most at risk from COVID, but also those like our frontline staff who are at most risk of not just getting it, but also passing it on. So it's really important that we listen to that advice. 中国官方通报，中国注2剂新冠疫苗10日已经超过10亿人，疫苗完整注射率有71%。河南省先启动注加强剂，已经针对注疫苗满6个月18到59岁人注第3剂疫苗。公司新闻陈伟仁评论。现在伫咧阿根廷，产食甲失业的问题本地就真热烈，即马加上疫情，当地药机失当，产食的人口已经超过4成，有超过10%人拢无头路。前2天就有上万位民众去首都抗议，要求政府就要重视。差不多上万个阿根廷民众10日行上布宜诺斯艾利斯的街道，抗议国内产车甲失业的问题一直无法度得到解决。这个游行是由左派工党的附属组织普罗工盟所发起的，我咱得到一寡团体出来响应。En la Argentina hay 50% de pobres. En la Argentina hay jubilados que cobran 24.000 pesos. Es decir, hay jubilados que no pueden vivir, que no pueden comer a pesar de que trabajaron toda la vida. 阿根廷2018年以来陷入停滞性通货膨胀到即马，物价甲失业率一直起已经真侪年啊。去年爆发新冠疫情，使得社会经济状况更加严重。路透社报道，目前阿根廷有42%的产车人口，失业率是10.2%，过去一年累计通货膨胀率阁超过50%。有示威者认为讲，政府为着还外国的债务，削减财政甲实务的援助计划，政策严重错误。La situación es realmente dramática. Las fábricas están cerradas para el pueblo. Solo podés entrar si tenés mucha suerte. Ganarse la lotería o conseguir un trabajo genuino está más o menos en la misma línea. El gobierno está volcando millones de pesos a lo que es la deuda externa, por ejemplo, con el FMI, lo cual eso significa que después tiene que recortar presupuesto en los distintos sectores. Y en el caso del Ministerio de Desarrollo Social, está recortando en programas.
军庭12正大举行完期中选举的初选，为11月份国会选举选出各党的候选人。前总统马克里带头的在野党，伫首都甲14个省得到胜选，反映民众对现况的不满。公司新闻林浩如编译。来讲国内外送平台这生意呢，这几年是愈做愈清。不过，根据公平会调查，Foodpanda有限制合作的餐厅，伫咧平台看的介绍，爱甲店内底看的同款，造成伫咧内底食的人客爱甲外送平台人客做伙来分平台所抽的这个趴数，认定讲有违反公平交易法，已经罚Foodpanda新台币200万。葱油饼真甲赤，佮配合真一种口味的调味料是真好食。这是台北市内湖人气葱油饼店。若到下晡的时间，请袂少上班族利用外送平台来买。啊，不过公平会调查发现，Foodpanda限制合作的餐厅伫平台顶悬，看的介绍爱甲店内实际介绍同款。而且限制合作的餐厅袂当拒绝顾客家己提订单，已经违反公平交易法，决定要罚新台币200万。啊，不过店头认为无受影响。价位自由是有相对的提升，如果可以自由关闭的话，那是对店家相对有弹性一点。对。最近国内外送平台市场变化真紧，市场规模明显成长，尤其受疫情冲击，也正做餐厅上主要销售管道之一。目前国内各以Foodpanda甲Uber Eats市占率上悬。公平会表示，餐饮业者伫销售餐点后利用外炸，或者是透过外送平台订餐的顾客时阵，原本就应将无共款销售管道的成本反映伫介绍顶悬。消费者也应依照家己的需求选择上适合的管道。啊，不过Foodpanda限制合作的餐厅伫平台看的介绍，爱甲餐厅家己卖介绍同款，会造成内用顾客爱甲外送平台顾客共同分担平台所抽的钱。对店家来讲，外用的既然我没办法反映成本，那我只好把这个成本可能会转嫁到内用的消费者身上。选择顾客自取的，大部分都是既有的顾客比较多啦。他不会因为这样子而增加顾客嘛，所以等于是说店家自己在打自己。Foodpanda声明表示，为避免消费者因为买的方式不同，爱加出钱。店内有介绍选项，互店家家己选择。选择店内介绍，店家会用伫 App 内底得到免费专区行销价识别标识。因为目前无收到公平会相关物件详细法律理由，也无了解。后续会依照法律内容评估是毋是提起救济。记者综合报道。中秋到位啊！咱的文旦呢，这品质真好，海内外是拢真手吃。即马传出讲有香港的水果商偷用咱油画廊所生产的这油画的相片，佮伪造公文。毋过去互指控的这间水果商已经发文回释咧，讲这是双方的误会，已经把这相片佮公文拢摕落来啊。文旦摕起来较无外观，水符合标准装箱，放起咧棚仔凊，确认有够当才当出货。中秋节到啊，文旦的销量真好。去年大概就是2000箱左右的一个订单数量，好，今年又多了1000箱，好，1000箱3公斤的，好，所以今年就整个也是在大幅的成长。今年1月至9月中，全台湾总外销产量是6648吨，甲去年同期比起来增加2790吨，等于是销量成长7成以上。文旦外销前3名是中国香港抑个加拿大，其中中国香港今年的销量无受到疫情影响，颠倒大幅度成长，香港增加2倍以上的销量。不过也出现假爆的，麻豆果农所翕的相片去互香港水果商偷用，麻豆农会也发现家己公文竟然也互人偷用。这公文就是证明这个文旦是保证65年啦，哈。那后来我们发现那个公文，事实上农会没有发这个公文。台南是全台湾文旦上大的产区，尤其是麻豆的面积上大，有847公顷。烦恼影响到形象，麻豆农会有可能要告，市长原来支持，嘛考劝农民唔通为了外销难到来路不明的文旦。商品的部分，我们还是要透过管道去跟香港政府反映。互人指控的香港水果商原来写文章回释的，认定是双方误会，不过强调相片是台湾的果农，为了避免一寡议论，所以公文甲相片拢摕落来。农委会国际处是讲，公文去互人变做偷用是头一摆听到，未来有类似的情形，除了互受害农民法律的协助，也会甲当地政府来参详因应对策，建议海外消费者唔通买来路不明的产品。若做有疑虑，会当向台湾驻外单位也是外部协会反映。记者综合报道。
受疫情影响，各地呢无游客，真侪商圈店是拢倒了了。即马伫咧台北呢西门町的生意永远是零零清清。有大头的头家就表示讲，虽望水厝头家已经降厝税啊，不过生意又是真差，佮趁无够纳开销。台北市西门町成东路开业已经10年的 KTV 新据点，7月传出关店退租。八大行业受到冲击真严重，经未到解除这禁令，决定关起咯。另外，佫行几步啊，有名的连锁素食店肯德基也退租啊，边仔服装店、卡地掠零店全部铁门有落。只有这间店因为是家己的，才有法度继续经营落去。在西门町里面，房租真的占了很重要的位置。现在观光客都没有来了，缩衣节食。西门町沿行路这区域，世界人也减少一半。中国3城的店头拢打着招租的广告，业者讲生意歹做，就算厝头家要降租，也根本挡袂掉。一半有啦，是蛮难生存的啊，对啊，是买气上市真的差蛮多。不过今年初，日本大型的百货卖场唐吉诃德开始进驻西门町这个商区，而且一个月租金462万，是全台湾上贵的店租。当时疫情有较低，人可以排队排真长。不过对疫情佫逼出来了后，生意已经落真多了。伴手礼店呐，还有像药妆店，这都是影响很深的。现在不大可能说马上复苏。台北市商区生意真歹，永康商区的店面为了招租，发出免收4个月租金，减144万的广告，依然也无人来。店面空置率是7%到9%。另外，主要做观光客树林夜市啊，这个商区更加惨，300公尺就22间的店面要租，空置率已经超过27%。另外，伫东区机票店面的月租金对价期卡袂到超过100万，降到剩18万，店面的空置率也超过13.5%。今年以来，有很多的一线商圈，空置装潢期不需要付租金的方式之外，有一些业主也愿意调降1到2成的一个租金。各商区的发展协会讲，即阵希望5倍外用刺激消费，带动内需的经济，更加希望本土疫情莫阁逼出来啊！台北市的商区才有机会行出困境。记者综合报道。再去看世界来讲，荷兰 Amsterdam 的这个梵国博物馆，公布画家梵国英国唔捌公开，共收藏超过100年以来有连10位素描的作品。即摆呢，就甲梵国其他的作品斗阵伫咧博物馆展示，斗阵来去眼界一下。用线条做一个素描作品内底，会当看到一个查甫人用手铐刺插伫个腿面顶，而且暗着面。这是荷兰阿姆斯特丹的梵国博物馆伫当地16展出的新作品，名叫做真忝腿。It's a new drawing added to his oeuvre as of today. It's a drawing he made in The Hague in 1882 in November. It's part of a series of a long series of figure studies and model studies that he was working at the time. And it's an old man sitting on his chair, thinking over his life, worn out. 经过了解，这幅作品是私人收藏家的收藏之一，是1998年到1910年得到的。经过家族世代社团保存，这位收藏家向博物馆请求鉴定，看这幅图是不是梵国所画。而根据梵国作品真侪年的资深研究员梅登多普根据画风甲材料，使用粗木钢鉛笔加品质无好的水彩纸，认定有符合梵国早期伫海牙的作品特征。特别是画后壁佫有派去的痕迹，推测有可能是用淀粉甲画纸粘伫画帮，这拢是梵国伫创作时阵的习惯。严格甲这幅图真小型的画有真侪个，梅登多普推测这是梵国伫训练家己的人物画图技术。But after his first campaign in The Hague in the summer of 1882, he discovered that he lacked the ability to paint people. In order to be able to paint people as well. He went back to the drawing board, you might say. So it's literally back at drawing figure studies, and he made hundreds of them in the fall of 1882. 这幅图过去毋捌互公开，好顶顶是后来梵国有名的画《英魂之门》的草稿，真正伊的画拍卖拢超过1000万欧元。若是这幅图，博物馆即马无法度定出介绍。虽然博物馆内底已经收藏真小型的作品，这幅新的素描电视作品有关的继续在馆内展出到明年的正月7日。国际新闻台是唐平玉。下半部的天气，咱甲乡亲斗阵来看气象资料。在北部温度上加25度，上悬34度。再来看中部温度上加25度，上悬33度。在南部温度上加25度，上悬34度。
再来，伫咧东部温度上低25度，上悬32度。伫咧金门平遥马祖温度上低26度，上悬33度。感谢大家收看，我是敏珍，祝大家中秋快乐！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再会。